今天是四川自由行的第5天，外面在下着雨，等雨停了再出游。这是今天旅店提供的早餐：馒头、鸡蛋、小菜，还有一个绿豆粥。这2位姑娘搭我们旅店的车子前往黄龙景区，可是现在下大雨，他们说现在去还不一定上得去，因为要排队坐缆车，很多人哦。今天下雨天，我们决定休整1天，明天再前往黄龙景区参观。昨天在成都火车站安检时，一位安检的姑娘对我说“毛头条”，我听不懂其意思。后来她说了3次，我才听懂了，就把帽子给脱掉，顺利过了安检。到了酒店之后，我把这句话问酒店的老板娘，她说“毛头条”，她也听不懂是啥意思。后来酒店的老板娘说应该是“毛子头条”，如果说“毛子头条”，那就是四川话了。现在吃泡面，这碗泡面是在深圳搭机时飞机延误，航空公司送的统一牌泡面。边吃泡面边看山上的云雾和雪景，是人生的一大享受。就这样的等下去，等下去，我一个人开吃开吃。有谁知道我在等你？就这样的等下去，等下去。还行还行。老地方的雨还在淅淅沥沥。出外旅游啊，有时候啊吃个泡面也是不错的。这颗鸡蛋是早餐时吃没完，给他带回来的。好吃好吃。现在从我们饭店走出来，在这条大马路上逛街，山头的雪景相当的美丽漂亮。静静的我在等你，雨淋湿了我的回忆，你却不知道去了。我们现在所在地是松潘县黄龙乡大湾村秘境古道3社驿6公里，培阳古镇50公里，往这个方向走。现在我们要回去休息喽。